有，公视新闻，是会长朋友。婚姻是自由的，真侪国家翁仔某若是无法度共同生活，就会当离婚。也毋过对菲律宾人来讲，要离婚是真困难，因为因信仰天主教，所以伫菲律宾各大也是禁止离婚的。也毋过有真侪受家庭暴力的妇人人无法度离婚，就规世人互白条条。即马即款情形有希望会当改善啊，因为菲律宾的众议院伫顶个月有通过离婚法案，目前已经送到参议院去审议。塞西亚和艾维琳娜两个人拢是家庭暴力的受害者，过去两个人拢定互因翁拍。He hit me, and I had 2 black eyes. 塞西亚因翁伫几当前已经过身，艾维琳娜是因翁婚外情甲放杀了后，才脱离红苦毒的生活。不过法律上，艾维琳娜同款是有婚姻的。Since he left, my children have been relieved because no one is hurting them. Until I am divorced, I can't be happy or feel free. 艾琳娜甲他无法度离婚，是因为信天主教为主的菲律宾和梵蒂冈同款是禁止离婚。唯一例外的就是，若婚姻内的其中一方互证明心理上无行为能力，这当进行婚姻无效之诉。但是，这要开几啊年的时间，而且要开足侪钱，真侪人嘛因为安尼无法度离婚。想要离婚的是毋拿艾维琳娜。根据估计，菲律宾有1/5的女性是受到家庭暴力，真侪人拢希望离婚。这种声音并毋是无人听到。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斯两当前就承诺要互离婚合法化，但是天主教会反对势力实在是伤强，离婚法案真侪摆拢轰动落来。The dominance of the state should not be tempered by the conservatism of the church doctrines. They say that marriage is solemnized in heaven, but many marriages plummet into hell. 无法度离婚，或者的红苦毒的妇女，就算是都离开因翁，同款是无法度生活，因为真侪法律定数，譬如讲买厝，拢需要因翁的授权。一寡人士只好冒险去求助离婚律师，但大多数拢是诈骗的。不过，因为社会观念的转变，目前菲律宾已经有超过50%的民众支持离婚合法化。菲律宾的众议院顶个月通过离婚法，算是真大的进展。但是法案同款要交予参议院来表决，大力替离婚权利的人士当拍拼得优势，希望参议院支持离婚法，或者予婚姻白条的妇女会当有得到自由的机会。公视新闻7万000朋友。